大家好，我是爱说真话的 Tiger， 还有一个月左右我们就能见到高通用来打下2023年手机市场的猛将骁龙8G2 处理器了。伴随高通新旗舰处理器的到来，手机市场又要迎来一波新老交替，其中最为激进的莫过于小米。7月份的小米 12S Ultra 着实是为小米的高端之路打了一回鸡血，虽说其售价高达5999元，但强大的影像系统和不错的综合体验还是把大伙迷的神魂颠倒。不过想要站稳高端，光靠小米 12S Ultra 还远远不够，品牌形象这东西需要一代又一代产品的累积。那么接下来这一棒该交给小米13系列了。按照惯例，小米13系列将会是首批搭载骁龙 8G2 处理器的机型，并最快在11月下旬发布，最快12月初就能拿到这款新机了。那么作为小米的年度旗舰，小米13系列又能在哪些方面给我们带来惊喜呢？老规矩，先来盘盘外观。外观方面，不是经常吐槽小米旗舰的缺乏家族式设计吗？看来小米这回听进去了。根据网络上爆出的一张可信度较高的图来看，小米13系列又更改了一次设计 ID， 将小米12系列原本有些圆润且小清新的摄像头模组改得更加方正，模组内部延续了前几代的设计，依然会有分割线处理，右下角则是徕卡的英文 logo， 整体看上去有些像之前的小米 Mix 4。不过这还属于比较早期的渲染图，所以大家看看就好，说不定过几天又变了。至于正面设计，目前还没看到相关图片。有爆料称，小米13 Pro 将继续采用曲面屏设计，预计为三星最新的E6发光材料，并有望支持2160赫兹的 PWM 调光技术，能够适当减少用户长时间观看屏幕产生的疲劳感。相比之下，这次标准版才是重点，小米13有望回归到直屏设计，而且边框超窄，分辨率则是 FHD 加，有可能升级到 1.5K。6.36英寸，虽说比上一代略大一些，但放在一众搭载旗舰芯片的机型中，仍可以称作小尺寸手机。这次总算是能够满足不少既想要小屏又想要直屏的用户需求了。盘完外观，盘配置。核心配置方面，不用多说，小米13系列肯定会用上最新的骁龙旗舰芯片。爆料显示，骁龙 8G2 CPU 部分将发生比较大的变化，从之前的1+3+4核心变成1+2+2+3核心。具体包括一颗 Cortex X3 超大核，频率 3.36GHz， 两颗 Cortex A715 和两颗 Cortex A710 中核，频率都是 2.8GHz， 外加三颗 Cortex A510 小核，频率 2.02GHz。 GPU 则升级为 Adreno 740， 工艺延续骁龙8 Plus 的台积电4纳米，说至观点就是和骁龙8 Plus 比， CPU 提升约 10%， GPU 提升约 20%， 能效提升约 15%。同时 AI 性能和 ISP 也有不少提升，影像处理能力必然不用多说。从最新公布的 Geekbench 跑分来看，搭载骁龙 8G2 的三星 S23 单核得分为1524，多核得分为4597，而目前主流的骁龙 8G1 Plus 机型跑分数据大概为1322分和4179分，换算下来确实略有提升，也符合骁龙 8G2 在 CPU 性能提高 10%， GPU 提升 20% 的说法。不过这些理论数据不重要，芯片的实际能效够不够硬，手机厂商的调校够不够熟练，才是咱们最在意的。接下来盘影像。影像方面，在核心的影像方面，小米13也将获得较大的升级，据悉后置主摄会更换为一颗索尼 IMX 8系传感器，规格为5000万像素，不过关于这颗镜头的具体信息目前尚未公布，但大概会比之前搭载的 IMX 766和 IMX 707更加强大。至于其余两颗镜头，估计还是小米 12S 上那颗1300万像素的超广角以及500万的微距镜头。小米 12S Ultra 关注如此之高，离不开那颗硕大的英寸主摄加持。然而对于小米13而言，这用不着请出 Ultra， 区区 Pro 就能拿下。如无意外，传感器型号也是一样的索尼 IMX 989。这颗大底镜头的具体表现，之前的小米 12S Ultra 已经秀过一波肌肉了，比前一代小米12 Pro 的索尼 IMX 707感光面积提升了 72%， 感光能力提升了 76%， 拍照速度提升了 32.5%， 启动速度提升了 11%， 再加上徕卡风格镜头的加持，成像素质上不会有什么问题。不过对于小米来说略微可惜的是， IMX 989已经过了独占期，后续发布的 OPPO Find X6 系列和 Vivo X90 系列都会搭载这颗超大底技术，这意味着新一轮手机摄影内卷潮又要来了。回到小米13 Pro， 考虑到产品定位，小米13 Pro 的副摄肯定不会有小米12S Ultra 那么顶，
大概率会是 12S Pro 同款的5000万像素传感器，属于那种看起来像素很高但实际尺寸平平无奇的传感器。其他配置方面，小米13依旧是67瓦有线充电加50瓦无线充电，受限于机身尺寸，电池容量想必也不会增大多少。小米13 Pro 将搭载120瓦有线充电加50瓦无线充电加4700毫安时电池的组合。如果骁龙8 Gen 2在功耗方面相比上一代还有所提升的话，这个配置已经算得上是业界顶尖水准了。最后是价格环节，价格方面，根据近两年小米数字系列的定价来看，小米13和小米13 Pro 大概率会维持与小米 12S 系列相同的定价，即3999元和4699元。顺便说说系统，MIUI 14除了硬件层面的升级之外，小米13系列还有一个重要的特性， MIUI 14。目前有开发者发现，适用于小米13和小米13 Pro 国际版的 MIUI 稳定版已经在开始内部测试了，代号为伏羲和女娲。新机将会运行基于 Android 13的 MIUI 14，新系统也将进一步提升系统稳定性和流畅性，加强多终端设备之间的协同互联。总的来说，小米13系列依旧采用大小尺寸的产品策略，比较特别的变化就是小尺寸版本将采用大家喜闻乐见的直屏，大尺寸版则选择在影像上再往前冲一把。至于 Ultra， 按照惯例不会同期亮相，先不用想太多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小米13小尺寸的直屏和大尺寸的影像有没有打动你呢？欢迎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答案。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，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